个体主义是对自己行为负责，集体主义是不负责，所以集体主义吞噬他人。对愚昧者要随缘，否则好心办坏事。和思考相比，读书多少就不重要，因为读书的第一个目的是帮助你建立有效的思考能力。突破不了自己，别想帮助或拯救他人。一个没有独立自我的人，一定总是会去抱怨他人他物。独立思考也是勇敢的源泉。哲学是概念学，概念是有效思考的根本，是智慧之光的例子。哲学是承上启下的工具，所以不存在超越不超越。信仰如利剑，可以刺破笼罩你的环境。哲学意识基础上的独立思考是梯子，可以帮你找到突破笼罩你环境的路径。两者结合，就是开悟的登天之路。悲观是因为我们面对现实，一头乱麻或无能为力。也许理清楚了，力量和希望也就到来了。思考了，才能突破笼罩自己的环境，突破了，才能消除笼罩自己的环境带来的恐惧。否则，恐惧会陪伴一生。在高维度眼里，低维度者就是自我封闭者或被封闭者。所以，开悟堂要求进入者开放自己。制度是群体的产物，所以倡导制度第一的，不仅都是集体主义流毒没排干净者，还是骨子里祈求被奴役或去奴役他人者。不肯自省或不愿自省者，需要到粪坑或酱缸里去磨练。所以开悟堂不会容留那种自闭者。还在推崇传统文化的，想一想1900年八国联军进北平时，国人还在随地大小便，连厕所都没发明，就知道有多磨不堪。膜拜只存在于低维度者，是低维度向高维度者发出的行为，而不存在于独立者。因此膜拜本身潜意识里就有自卑和奴性意识。自卑源于集体，自信来自个体。一旦养成习惯，你就会成为无意识者及下意识者。这就是规律和习惯的差别。